这是玩主打油跟安装视频，先把车架提起来，然后在里面抹点黄油，然后再抹点在上面这里，然后把玩给抹好，抹完之后把玩主给它装进去。然后晃2下，然后下去之后，就到三角板，后面有一个小的玩具，塞进去完就把龙头给它装上。到位之后，就先把上面的螺丝给拧进去。拧紧之后，就把6号的。然后先把龙头跟对直，然后轮子对直完之后，就拿6号的给它拧紧。两边一样，然后再锁紧。然后最后把三角板的螺丝给它拧紧。两边都一样。这样就安装完成了。